指中国第八轮的组今天全面展开，在引人关注的榜首大战中，上海申花托普凭借一个点球以1-0小胜大连实德，终于登上了积分榜首的位置。连虎双方都非常重视这场比赛，主力队员悉数上阵。第26分钟，上海队获得点球机会，兰科维奇操刀主罚轻松命中，全取3分的上海队终于登上了积分榜首的位置。北京国安队在37度的高温下以4-1大胜沈阳金德，取得一场久违的胜利，这是本轮进球最多的一场比赛。而沈阳队则在更名之后连续第二次遭遇大比分落败，米伦、杨浦、王涛和田野包办了国安队的4个进球，沈阳队的唯一入球是由敏进罚点球攻入的。昔日的三冠王山东鲁能泰山队依旧状态低迷，他们主场以1-2负于了云南红塔队，继续在积分榜上位居倒数第二位。谢尔盖在上半场为山东队率先得分，但是下半场李智和周挺各入一球，使云南队反败为胜。在另外一场比赛中，深圳科健主场以2-1战胜八一振邦，两名外援迪亚哥和埃里在上下半场为深圳队各入一球，力保深圳坐稳了联赛的第3把交椅，而八一队则继续积分垫底。另外几场比赛中，青岛啤酒2-1胜陕西国力，辽宁抚顺2-1胜天津泰达，重庆力帆1-2不敌四川商务通，积分榜上上海跃居首位，大连排在第二，深圳、四川紧随其后。这是中央台报道的。新一届中国女排在人们的期待中终于揭开了神秘的面纱。在今天江苏太仓举行的雅鹿杯中国国际女排赛中，尽管中国女排以3-0战胜了悉尼奥运会的第9名澳大利亚队，但是主教练陈忠和对队员们的表现却并不满意。中国女排今天首发阵容为吴咏梅、冯坤、杨浩、林亚楠和张月红。面对实力不如自己的澳大利亚队，中国女排在比赛一开始表现得有些拘谨。为了锻炼更多的队员，主教练陈忠和不断地更换场上选手，最后中国队以3-0轻松获胜。三局的比分为25-13、25-18和25-15。虽然场上有失误还是正常现象，年轻队员嘛，只要打出自己的冲劲就可以了。那么从今天的场上的表现来看呢？还是没有完全放得很开，所以呢，场上呢出现了一些漏洞呢比较多，攻传之间的配合，包括一些该起来的球，往往传的都不是非常理想。在另外一场比赛中，古巴队以3-0战胜日本队，明天中国女排将迎战日本队。本台体育频道将从下午15:50开始现场直播，欢迎您到时收看。这是中央台和上海有线台报道的。第三届世界男子乒乓球俱乐部锦鲤台的，这是中央台和陕西台报道的。2001年一级杯中国国际女子网球卫星赛包头战比赛今天落下帷幕，天津小将彭帅一路过关斩将，决赛中他以2-0击败了世界排名比自己高出200多位的韩国选手崔真勇，夺得冠军，这也是彭帅首次夺得成人国际比赛的桂冠。在随后进行的双打比赛中，韩国选手崔真勇、金美玉以2-6、6-3战胜了天津小将马思月和谢延泽，夺得冠军。下站比赛将在呼和浩特进行，这是中央台报道的。2001年全国个人排名前12位的冠军棋手分别来自内蒙古、西藏、北京、广东等8支代表队。在2天3轮的比赛中，棋手们采用抽签选马比赛的方式，这也为人马之间的配合增加了一定难度。最后内蒙古选手呼和以3轮总罚分12分的成绩夺冠，他的队友孟克获得亚军，广东棋手陈景川获得第3名，